我真的不要他了，我看着他，就想到我的和平。哎，你们是什么人？这全是伤员，给我出去！ 见过这个女人吗？这不是刚生完小孩的女人吗？这个女人现在在哪儿？孩子在哪儿？干什么你们？没你事儿。他们都出院了。林主席和中央党部已经在重庆开始办公了。陈部长让我先与大部队之前出发，是为了掩人耳目。我要为组织部转移一笔机密档案。 走了吗？着什么急啊？这里边装的什么？都是些破衣烂衫的。这箱子里装的什么呀？都是些书。打开来看看。组织上这次派我来，是希望能够带你离开上海。离开上海？你答应我，要是在那边住不惯，就带和平来重庆找我。答应我。好好好，答应你。 实话告诉你们，我今天是奉王先生之命，给你们带来一个好消息。你们二人上次从上海带着秘密文件西上重庆，功不可没。王先生已经提议增补你宋光为下一届中常委候补委员，名单下个月就会公布。我先私下跟你们通个气。我们一定不辜负王先生厚望。